收水油闹的全民不安心，行政院19号再度宣示推动源头分流管理，工业油交给经济部管制，饲料油让农委会掌控。这些进口的饲料油脂，它必须先取得农委会的许可证。那接着下来，每个月呢要进行申报。那假设没有按照规定去申报，那它下一次要进口。 产品就无法取得签证。除了源头管理，环保署也拿出刚刚出炉的工作证，工作证上有照片、公司名称、电话、许可证字号等等资料，方便追溯。强调日后小蜜蜂都必须要有证件才能回收废食用油，也必须交代清楚交给哪些回收机关处理。目前台中、台南已经发放，双北市也正在着手进行。另外，行政院消保处也协调消保团体。 争取民众权益，预计在这个月底提出诉讼。我们也已经协调了2个优良消保团体，最慢在11月底会。 提起为消费者提起团体诉讼。另外，统一2012年误用顶薪进口的问题椰子油制成布丁、冰品等23项产品，也在19号提出补偿的方案。消费者凭发票和身份证都可以退费2倍。另外，也有买一送二的优惠。不过，这种手法到底是补偿还是借机促销，消费者恐怕又会有两极反应。记者综合报道。